进入到半决赛我肯定是我们赛区得之好感吧做梦都是他嗯这么今年你回来呀、啊、准备呀、啊、都还、啊啊啊、是很好的跟我们当地偶然的呀刚才发现嗯这个队 对手，不管是哪一个战队，应该就溃不成军了。这次冠军不会再是你们的了。最强战队还是我们 FunPlus 吧。应该是我们预料到的。有弱点的。 如果我们自身够稳定，我们应该就是最强的。应该的吧，毕竟我们是 W 爱 L 的第一名。我觉得没有什么压力吧。好像不太知道亚米这个人吧？好像你的发挥都没有什么人看着。乐意战胜他很有意义。 我比他更厉害，我感觉，我感觉我肯定比他厉害一点。我觉得这场比赛应该像是那种决赛提前上演了嘛，给你们带来一场精彩的比赛。这场比赛影响诺 a 的话，他的队伍都不我的队手应该。